一些蛮多严肃的话吗？有吗？还好吗？不够严肃是不是？今天蛮松的，是不是？好好好，那就讲一下好了。因为理由这首歌是为了那个反核合集写的歌，然后那个时候就反核合集邀请某某巧克力，那我那时候就在想，不想要写一个一般的反核歌，就是讲核电厂怎么样怎么样，因为就也不是说那样不好，而是因为有人写过，例如说吴志宁啊，他写的很好，就是我们不要核电厂了，已经很直白了，因为我怎么写也写不过他，那我应该怎么就是那首歌很好听啊，对，那我应该怎么做呢？然后我就想到为什么要出这个合集，为什么要在那个时候有那么多的要去讲反核这件事情，然后要走出来。当然一部分是因为核福岛，就是因为那个核电厂爆炸嘛，然后福岛就是这个一直到现在都还是没有很大一块区域是没办法住人的这样，所以那个时候大家就有危机感嘛。但为什么这个危机感产生之后，大家会不断的开始努力的想要就是做到可以把核电厂关起来这件事情呢？那是因为比如说我们今天在这里，然后看到你们很开心，就是我可以唱歌给你们听，然后你们来，然后你们带着你们的朋友、你们的爱人、你们的家人来到这个地方，然后我们齐聚在这里。可是如果今天真的发生了一个意外，就是核电厂就是核废料不是核废料，核能外泄，那可能我们就没有办法在这边做这件事情了。可能很长一段时间都没有办法在这个地方卡夫卡做这件事情，卡夫卡可能就被封闭，进不来。对，可能这一整个区域，大家常在这边混的这个南区、师大、公馆的沃什么什么的，全部都不能用，有可能发生这种事情。所以，然后你们身边家人什么的，可能会有身体上的危害，甚至可能会是，可能你们要分隔两地，各种。因为我听到很多就是辅导的各种状况，就是。比如说一个在这边，一个在那边，然后过不去对方的那边，这种就很多各式各样的事情啊。反正总而言之就是，其实大家就只是想要保护现在的生活，然后想要保护身边的人，出来做这件事情。所以很多人会说，就是讲到，我觉得有点好笑，就讲到反核什么，然后有人就说我不想要谈论政治，就是好了，你可以不要谈论你心中想的政治，可是反核能这件事情已经。无关乎你心中想的那个政治，什么国民党、民进党、巴拉巴拉巴拉党、柯 P 党，对，总而言之就是它已经是一个，就是很基本的，我们想要保护我们身边的这件事情而已，对，那所以就想到这边之后，我就写了这首歌叫《理由》，这样有严肃哦？没有吗？还好吗？好吧，这是我今天严肃的极限。然后写完之后，他也其实改了很多个版本。那这次新专辑里面有收录，这样又是完全新的版本，很潮的版本，我自己觉得。然后对，它是一首很不好处理的歌，所以大家听到专辑的时候，希望可以让大家吓一跳。对，好，还有什么？我不知道现在还买不买到反核合集。总而言之，这件事情还会一直努力下去，还没有结束。当然，没有核电厂半个都没关。所以，如果你们也认同我，你们也可以不要认同我啦，没关系，对，不是真的没关系。就我们还是可以，就是你们还是可以听我唱歌，我还是可以唱歌给你们听，我还是会觉得很开心，这样，这样大家很开心。但是如果你们认同我的话，就是我们一起继续加油。耶！好，来喽。是和你一起醒过来，又或者道一声晚安。睡着和你聊一聊对未来的期盼，是骑摩托车去上班，和朋友一起吃晚餐，不需要多加思
索这些多么的简单。新的山林来，能不能期待？等是时候离开，又有什么遗憾？当经历反复浮沉沉，最后还能看见湛蓝的天，往上的海。是和你一起醒过来，又或者道一声晚安，不需要多么的简单。是骑摩托车去上班，和朋友一起吃晚餐。不需要不到厕所，这些多么的简单。理由，谢谢。